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探索新知识这频道，我是仁翔，欢迎来到议论纷纷的系列。今天要讨论的新闻议题是：孩子不学戴口罩，妈要求别人搭电梯不准咳嗽，2岁弟34字神回。袁坡表示，当下真的觉得很傻眼，正想要骂人时，一旁的儿子马上跳出来帮忙说话。阿姨，我们老师都有讲哦，现在都要戴口罩才能出门，只有吃饭不用戴口罩。那位妈妈竟然还一边翻白眼一边回答：“我家小孩不肯学戴口罩，我没办法，总不能要我永远不出门。”她看了一下对方的孩子，目测大约4、5岁，刚好想要去的楼层也到了，实在气不过，于是在出电梯前回想，我家最小的这位现在2岁4个月，看看口罩是要学习戴的好吗？真是恐龙家长。袁抛气愤地表示，家中最小的孩子是在疫情期间出生的，6个月大就在家练习戴口罩当游戏玩，慢慢培养出习惯。1岁多时就愿意戴口罩出门，所以他真的无法认同那位妈妈的说法。不学习戴口罩出门就有风险，怎么是怪别人不要在电梯咳嗽？文章公开后，网友们觉得那位妈妈的行为很夸张，并纷纷留言表示，第一次听到咳嗽可以控制，就是忍不住才咳啊。等到小孩被感染的时候，有他哭的。我家1岁多就知道要出门要戴口罩，这是父母平常出门就不给小孩戴习惯才会这样，要不要训练而已，真是会推脱。不戴口罩还敢出门，真的有勇气。从小就不教，就要教导了，没有教不会的小孩，只有不愿意教的父母。网友观点，再来我的观点。网友观点，网友 A 无奈啦，这种家庭又特别会繁殖，也许我行我素比较适合物竞天择吧。网友 B 有问题的永远是大人。那我的观点，小孩不喜欢戴口罩，我能理解。我小时候戴口罩也爱拉下来，我懂很闷很不舒服。但是作为父母，自己不戴口罩要求别人戴口罩不准咳嗽，自己的小孩不学习戴口罩，真的没有资格要求别人。任何要求别人前，先检讨自己的行为，再要求别人吧，不然没有人会理会你的行为，而且觉得你就是你的行为很不合理，就这样。我是仁翔，感谢大家的收听。如果喜欢议论纷纷这系列，可以订阅探索新知识这个频道。那我的频道搜索方式在说明栏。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